其实我想说每年都在不同的地方办，然后去年在台湾嘛，然后之前在香港，就想说今年刚好来新加坡宣传他，然后就跟公司讲说不会在新加坡办一场生日会，那很开心，就是最后找到了一个好的场地啊，然后大家这样子等了很久，对不对？因为其实我在网路上都有看到你们都说很着急啊，一直想要等时间地点啊，其实我都有看到，那我跟公司尽量讲，那最后就是我们还是很开心，大家现在都在这里了，对不对？没错，你知道吗？今天也来了好多次长颈鹿，因为等了很久嘛，颈项都长了。真的。不管怎么样，今天我们来到现场啊，跟易如过生日，我们当然要让易如感觉到我们的热情，还有让今天的生日会跟其他的地区不一样。地区不一样。真的。谢谢。哇！而且我讲的棒球外套，大家都有穿棒球装的，很厉害的。都是花心思去准备的衣服哈啊！那今天呢，当然来到这里呢，我们待会呢就有机会让你和易如一起近距离的接触，大家都很想接近你。对，今天想要跟大家多一点互动，多玩一点游戏，多拍一点照。我觉得今天蛮充实的。对，早上有我跟李腾的衣服的活动，下午有电影的 road show， 晚上有生日会。今年我生日真的很满足，超满意，对不对？对。那其实我想呢，过生日对每一个人来说都是很特别的日子哈。一如来说一下好不好？除了今年在这里过生日，你应该是觉得说很难忘之外，之前不管是在哪一个岁数，你过的哪一个生日也让你印象很深刻的。之前哦，三十岁的时候，那时候觉得。开始要是一个转捩点，然后我觉得说，开始的一些表演作品啊，要让大家看到越来越不一样，对，所以三十岁其实都是一个很重要的年龄，吴尊也是嘛，对不对？三十岁他就有了 baby， 有吗？你们都没有看决定勇敢吗？叫我改天出决定勇敢趴兔，你们要不要看啊？要是不是？好。我保证我不会逆婚，但是我还没那么快，好不好？还没那么快啊，就跟你们当中一个想到我都紧张的话，对，因为我想很多朋友都想要成为易如的亲密伙伴啊，哈，跟他你喊什么喊？我还没有说完啊，舒服，这样 OK 吗？ OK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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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，是啦，新加坡天气忽冷忽热，但要配合棒球主题，我来不及去买一件，你知道，就先穿自己那一件，对对对。我刚刚还在外面遇到歌迷说，你的可不可以借我？你的胸襟太大了啦，胸襟太大啊，他们的你穿不下啦，因为在戏里头哈，我们大家我看他，对不对？都看了吗？好，我没有看的举手，没关系，我不会说什么，举手，有人没看吗？一点点而已，可以去看看，好不好？对。啊，因为很多朋友都想要去看，可能有一些还没有看，没关系啊，赶快去抢购这个入场券来看。像我昨天做户外活动的时候，就有一群朋友，然后我就看着他们说：“哎，你们去哪里啊？穿这么漂亮。”说：“我要去看陈立如，活动不是明天吗？我要去看电影。”他说：“你要穿得这么漂亮吗？”对，搞不好我会突袭，我会进去。今天是不是有进去？说真的，本来没有的，后来就跟工作人员说：“我们给他们一个 surprise。”我仔细观察那些看戏的朋友的表情，很好奇，想知道。就你知道很好玩的是，我们在那边其实8点就结束了，然后你们的电影是9点多，对不对？我就在下面的 mall 一直等，一直逛，然后也没什么，就也没逛，我有点累，我就在那边咖啡厅等，然后就等说等到9点要给你们 surprise， 然后那时候有些人还没来啊，可能坐飞机或从外地来还没到，再等一下，然后后来工作人员就说。可是我刚进去放麦克风，他们好像有发现你可能会来，不然为什么要带麦克风？然后我就跟工作人员说，你就进去说，他们要我跟你们说，很开心你们来，等下电影要开始，对，凶手在哪里？新锐在哪里？在那里。他出来哦，他说我刚放麦克风好像被发现，然后我们就开始骂他说，你怎么那么笨？他都以为大家都知道啊。然后他说好，那我再进去讲一下。对，就假如说，他们转达，然后再出现，我觉得大家工作人员都很辛苦，很用心良苦啊，对啊，就希望你们都可以开心这样。
但是对我喉状况好，我一定可以唱上去的。对，我还要改天唱给你们听。耶、yeah! ！太棒了，因为我自己本身在看那电影的时候，我就看到你深情的款款，就是在那个 live band 的伴奏下唱那一首歌。那一天是早上9点拍第一场戏，就是那一场。第一场戏。对，但一般的人喉咙早上根本还没开始。对，没错。然后我就哦，那一场又是现场录，没有另外录哦，就现场录。所以就是压力蛮大的那一场，对吧、啊？所以就觉得那一场还蛮深刻的，而且 live band 就是现场才认识哦，现场才认识，然后就直接就配了，所以就还蛮紧张的啦。但是就出来后来觉得 还 OK 的，非常的深情，对不对？如果跟我一样有同感的话，掌声好不好？谢谢大家。我是很喜欢那一段哈。那其实，在戏里头，我们知道一如一直在拍照，在现实生活中，你也很爱拍照。也蛮爱的啊，很喜欢记录生活的点滴。你看，我今天是放了一张那一天电影院的照片，对啊，是蛮喜欢的。嗯，所以现在是要跟他们一起拍照的时候了吗？等一下，因为我们之前，我们其实今天整个生日 party 的高潮迭起，啊，跟他们一起入境的是其中一个 surprise 啊。不过呢，现在呢，我们要让你来看看哈，例如分享一些很特别的。是我的照片，好不好 ？OK， 我们来一起好好的回忆温馨的